日前，在最新一期《歌手》中，英国女歌手 Jessie J 杰士姐选择了天后 Whitney Houston 的经典曲目《I Have Nothing》进行演绎，以对偶像致敬。她也凭借此曲勇夺开场二连冠，平了之前进口小哥哥迪玛希的记录。节目播出后，她在微博上分享了视频，并称：“惠特尼·休斯顿，你是我开始唱歌的理由。我花了25年的时间才鼓起勇气在舞台上唱这首歌，这是我一生最难忘、最特别的时刻之一。”稍晚，蔡依林也转发了这条微博为杰士姐打 call， 并称：“惠特尼·休斯顿 ，Jessie J 说不出话来了。”